黑色衣服的骑士骑在机车优先道，不过下一秒他离前方机车越来越近，直接用力撞上去，而且在快碰到的前一刻，他刹车灯才亮。结果前方被撞的扭了一下，继续往前骑，似乎没被影响。倒是后方骑士重摔在地，还翻了两圈，痛苦趴在地上一动也不动。就是这辆倒地的机车，警方忙着指挥现场交通。16号快下午5点的时候，桃园平镇区南平路林姓男子骑车的时候，疑似没有注意到前方状况，从后方直接碰撞庄姓骑士，导致撞车林姓骑士直接摔倒在地，机车也飞了出去。警方获报后赶到现场，不过倒地骑士已经送医，没有生命危险，抽血检测酒测值为零。当事人并无酒精反应。至于详细肇事原因，警方正调查厘清当中。不知道是什么原因，才没注意前方的车离自己越来越近，被撞的人没事，自己却重摔。骑车上路还是得多注意车前状况。TVBS 新闻林志伟、李璐桃园采访报道。请支持一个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请订阅并开启通知小铃铛。